本案经检察官讯问，柯姓就柯文哲，彭姓就彭正生嘛，被告之后认为两个被告这两个人哦，均就是一起嘛，均都涉及贪污治罪条例第四条第一项第五款之公务员违背职务收贿，跟同条例的第六条第一项第四款的图利的罪嫌。刚刚为什么长篇大论去念北检的这个新闻稿，他申请羁押的理由是说，他是直接说彭正生跟柯文哲同时犯的图利罪跟公务员违背职务收贿罪耶。律师你怎么看这事？大家问问自己的内心就好了。你要推动一个可以获得几百亿上百亿利益的事情，而且他很有可能在已经有台北高等行政法院判决不可以给超过五百六的情况，五百六的这个容积率的情况下，硬要推翻北高行的判决，硬要推翻这个都发局的这些公务员告诉你这不是都更不可以给这些特殊规范奖励，但每个人都告诉你不可以，以后你硬要过，你不用去说服这个所谓的市长吗？那你说服的方法是什么？你真的这么会讲话舌灿莲花吗？还是就是钱？北检呢他有新闻稿有讲到呢，是说他去是申请羁押这个理由了。我仔细去看了这个时候他是这样讲，他说本案经检察官讯问柯姓就柯文哲，彭姓就彭正生嘛，被告之后认为两个被告这两个人哦，均就是一起嘛，均都涉及贪污治罪条例第四条第一项第五款之公务员违背职务收贿，跟同条例的第六条第一项第四款的图利的罪嫌。对，然后所以说认为他可能会湮灭证据啊，串供啊，罪轻本刑五年以上啊，就要申请羁押禁见。这段重要的点哦，是说我们之前都一直以为是说减掉的证据只到贪污治罪条例第六条的图利罪，因为图利哦，跟大家因为大家在看很多节目可能都有解释了，反正我这边再简单的跟了解一下我的认知啊。对，就图利罪也是在贪污治罪条例里面，它不是独立的一个章节，但是呢，他呢就是说，假设就是沈进京拿到840%的容积，柯文哲没有收钱，光是沈进京拿到不法利益，这就算图利了，就算图利了。对，柯文哲没有办法证明柯文哲有拿到好处，但是沈进京有拿到不法的好处，就是那840%的这个容积，对，这个就算图利，这就图利。那这个相对来讲的话是比较轻，说是轻也是五年以上，也没有很轻，但是大家会觉得好像没有贪污那么严重。那贪污就是说，不只有840%，而且还从沈庆金那边有钱跑到柯的手上，就所谓的行贿跟收贿。没错。刚刚为什么长篇大论去念北检的这个新闻稿，他申请羁押的理由是说，他是直接说彭正生跟柯文哲同时犯的图利罪跟公务员违背职务收贿罪耶。律师你怎么看这事？这个基本上我觉得是我并不怀疑啦。我们从这个案件一开始检联在做调查的时候，你就会发现一件事，如果只是要办图利罪早就可以收网了啦，真的是很早就可以收网。到哪里就可以收网？市府官员问完，都审会委员问完，彭正生问完，都确认一件事情，谁拍板定案让这个金华城拿到840%的容积是柯文哲，甚至柯文哲自己不是也在节目上自己也自认说他就是图利嘛，只是他认为他这个是合法的。所以这个东西如果要办图利的话，到这边就可以了，就可以停下来了。但是显然检联没有停下来，他从另外两个重要的人下手，获得好处的人叫沈庆金，他获得的好处可能是上百亿啊，上百亿啊。那你这个做人这么失败吗？你拿了上百亿的好处真的都没有跟阿北稍微这个啊雨露均沾一下吗？常识上来讲应小薇都是1500万的嘛。对，应小薇就是个4亿元，4亿元最近一人最就一直给你开协调会，可是他协调会再拿4000多万，对，那协调会再怎么开，只要市长不同意，都不同意啊，都没事，因为都不会有事，因为你今天这个案子从这个郝龙斌、柯文哲第一任、柯文哲第二任这么长的时间都没有过关啊，那应小薇难道之前没有开过协调会？也开过啊，也没人理他啊，如果行政机关不理他，就是不会过关，所以这个钱真的给应小薇就有用吗？
真的就有用吗？所以我觉得啦，我们不要讲的那么这个冠冕堂皇，大家问问自己的内心就好了。你要推动一个可以获得几百亿、上百亿利益的事情，而且它很有可能在已经有台北高等行政法院判决不可以给超过五百六的情况，五百六的这个容积率的情况下，硬要推翻北高行的判决，硬要推翻这个都发局的这些公务员，告诉你这不是都更，不可以给这些特殊规范奖励，但每个人都告诉你不可以，以后你硬要过，你不用去说服这个所谓的市长吗？那你说服的方法是什么？你真的这么会讲话，舌灿莲花吗？还是就是钱？因为刚刚讲到说这个羁押庭的这个时候，柯文哲可以阅卷嘛？他跟他这个阅卷，那如果他阅卷之后，他柯文哲可能没办法出来，可是他律师郑声远出来串供的话，这种在实务上面通常是怎么处理？不过我目前为止我对目前那个郑律师的这个有些发言，我都觉得其实是已经有点危险。好，郑律师在这个接受，当然如果他是这个柯文哲同意底下，那他在接受媒体的这个访问或者是做的一些发言，其实都不太适合提到一些关于案件的具体内容。好，案件的具体内容，譬如说他也去讲到说这个搜索的状况如何如何或怎么样怎么样这件事情，他这样一直这样讲，对，其实就有一种好像蛮喜欢操作舆论，操作舆论，就民众党的这个律师不确定他们这个意见是柯文哲本人形成的，还是郑声远他这个给他建议，还是黄国昌给他建议，因为这样弄着，好像他被羁押几率越来越高了呢。这个他搞的这个法院跟检调越来越不爽，这个对于柯文哲不会是好事吧？是，所以他这个东西他在政治操作上，我们可以看到他可能是有意义的。那在法律上就是又是危险的，因为在法律上你除了有可能泄密以外，你也有可能让那检联就觉得说，哎，你这个律师似乎一直在外泄我们的侦查秘密，那我是不是有可能要尽早采取行动来避免掉一些这个风险？好比说现在其实严格讲起来，在今天这个提审已经被驳回之后，那检察官的侦讯时间严格说起来不算很长，他就申请羁押了。好，等于他的那个24小时基本上没有用到太长的时间。好，扣掉刚刚今天的一些提审的这个风波的时间来讲，检察官实际的审问时间其实不长哦，说不定加起来不到10个小时、欸，比我们想象中的早就开始申请羁押，很早。这意思是说，对于检调来讲，他在廉政署那边反而问比较久，在廉政署那边问很久。到今天这个早，我记得是下午中午左右就把柯文哲就开始问，问了没几个小时就很快，就表示对于地检署来讲，他已经设定好关键性的问题。你这些关键问题，你一说谎，我就准备要去这个收押你。以这种案件来讲，基本上检察官廉政署早就已经自己掌握了自己所认为的事实，也掌握了一些证据。他请你最终大这个最大的一个被告柯文哲来，只是要看看你有没有我这样说，你是不是直接认同？你要不要直接认罪？你如果你不认罪，也很正常，他也没有期待你认罪啊。那所以呢，只要你不认罪，好，你确定全部都否认哈？那你有没有什么证据要处理的？一些行政上基本的流程处理完之后，就可以结案了，就可以准备这个申请羁押了。因为那我们如果算他时间的话，他从阿北是昨天早上然后被请回廉政署，然后一直到晚上过了日落的时候了，他才移送到这个北检，所以等于说他其实昨天一整天大概最长的时间都是在廉政署接受讯问，然后才又从廉政署询问完之后到北检。北检呢到凌晨2点阿北就要求这个提审了，他就要求拒绝夜间讯问，然后提审。那所以说这个时间也不是很长。那等到提审今天驳掉，10点多驳掉，真的再送回北检，那都已经又下午的事情了。然后到刚刚声押，所以加起来真的实际上检察官询问的讯问的时间真的是不超过10个小时。